午安，您好，我是魏于田。今天依旧是用温暖的阳光迎接美好的一天。不过要提醒北部还有宜兰的观众朋友，到了这个周末的时候，天气会稍稍转凉。现在看到在今天来说呢，是受到了吹偏南风的影响，因此呢，各地的高温都是可以来到26度以上的。不过呢，在海峡的北部，因为有背风低压环流的影响，像是呢，在金马地区还有在西半部的沿海，还是蛮容易会有低云或者是局部浓雾出现，可能会影响到能见度哦。而在降雨的趋势方面呢，像是在今天东半部地区呢，因为有南方上来的水汽，还是会有局部短暂雨的发生几率，而其他地区呢则是没有受到影响。而到了明天的时候，天气上也会有一点小小的转变，主要呢是因为有微弱的东北季风稍稍增强，而影响的范围还是在迎风面地区，像是呢在北部还有东半部会转为有雨的天气。不过就平地来讲，主要是云量变得比较多，偶尔飘飘雨，整体的降雨的情况并不会到很明显，倒是在温度上面就要特别的注意了，尤其是在桃园以北还有宜兰，高温上面的降幅会相当的明显哦。像是在今天高温可以来到了27度左右，不过到了明天呢，剩下了18到20度，整天感觉都是比较偏凉一些。而东半部呢，也是会有个3度左右的降幅。至于在中南部地区来说，依旧是非常暖热，很好的天气。不过要留意的呢，是在日夜温差上面可以来到10度以上。因此，大家如果要早出晚归，或者是要南来北往的话，就要留意在温度上面的变化了。再带你关心今天全台各地更详细的温度预测。首先来看到是在北台湾的部分，今天各地呢都是多云的好天气，白天的高温可以来到24到26度，降雨几率主要是集中在基隆地区，可以来到10%。而来看到在中台湾的部分，今天各地呢是多云到晴，相当晴朗的好天气哦。而高温部分可以来到24到28度，降雨几率0%。而在南部地区呢，今天天气状况依旧是非常的好的，甚至在局部地区还可以上看31到32度的高温，降雨几率0%。而东半部地区今天云量是稍微偏多，降雨几率可以来到10%到20%。最后是在外岛的部分，今天一样是多云到晴，非常不错的好天气。今天开始呢，因为转吹偏南风的关系，因此各地的高温都是可以来到26度以上，局部地区甚至可以上看31到32度。但要提醒您的是呢，在西半部地区的日夜温差依旧是非常的明显。而到了明天，东北季风会稍稍的增强，特别呢是在北部地区会稍微转凉。以上是这节的气象，感谢你的收看。